首《云宫寻音》，感受到我们这个一路的坚韧不拔的这个精神，一起来送给大家。好，那今天的下午呢，非常的好哦，所以呢，大家呢，有一点炎热的天气哦，所以呢，各位在这个听音乐的当中，一定要记得多补充水分。对，没错。好，那接着。